今天为大家试驾的车型来自是它也只有顶规才有。哇，这辆车好开多了。它的行李箱我过两天要除夕啦，今天是我们试的最后一台车，一台最美的车子哦，这台车真的美翻了，就是 Volkswagen 的 Atom。我当初看行路啊，然后看了原厂发表的照片之后，我觉得它不就是一台 Passat CC， 只是它的后继车啊。但是啊，我跟它相处了几天下来，我开在马路上，加上我每次停车之后看了它的整个车身的线条，包含着车头的造型，还有整个很完美的类似一个酷配的车身造型比例，哇，这台车真的是试驾之后这些外形的点缀加分。加上它整个操控起来的感受，以及我相信很多人车库里面曾经都有过一台 Volkswagen， 如果你有过之后你再来试驾 Atom， 你会非常的有感，因为它很多人性化的操作界面都做了改变了。虽然它不是像大家说的 Golf 八代那个最新的系统，一个很小的排挡杆，可是因为这些改变让你开着 Atom 在马路上，你会发现原厂真的在细部上做的跟动呢是非常贴心的，而且你在驾驭它的时候是非常舒服非常轻松，而且又更就手。我们今天分配到的车型，我当初在分配到这台车的时候，我跟原厂抱怨，我说为什么不是 Shooting Brake， 他说不好意思， Shooting Brake 要四月以后才有，现在台湾全台湾只有一台法规认证车停在 Volkswagen 办公室地下室不能动，因为那台车的配备和试车车完全不一样。第二个，四门版本的 Atom， 不管任何一个等级，在上礼拜六日已经开始交车了，2月6号、7号已经开始交车，恭喜这些车主，你们拥有了一台非常棒的车子。在 Shooting Brake 的部分，要到4月份才会开始交车。试完这台车之后啊，我对它的印象完全的改观，它真的是一台非常棒的，适合家庭、适合个人，甚至包含了你三五好友出游，又或者是未来有机会我们可以试驾到 Shooting Brake 的话，它会是更完美，但是我觉得这台已经很棒了。那我们这次分配到的车型，并不是最高规格的380，我分配到的是330，最贵的 R-Line 的版本。330有三个版本了，另外还有一个最高规格380 TSI 的 R-Line， 它的售价是198.8万，从149.8到198.8。如果是 Shooting Brake 的版本，是从157.8到206.8万。阿提 n 的外形，我们先看它的车身规格，它的车长达到了 4866mm， 轴距 2835mm， 所以它的车身长度哦，我们刚刚看到同业在试 508SW， 它比 508SW 还要长，所以 Shooting Brake 如果我们未来试车的话，它的车身长度大到会非常夸张，所以表示它的车室空间表现会很好。整个车的外形，我们今天就以这台330R-Line 来做基础介绍。整个车头的设计啊，除了全新的厂徽之外，你看它整个引擎盖前缘，它为了要让这几个镀铬的折线可以很有层次感，所以你看它前缘这边还有一个同色红色的烤漆，让它这几个会很有对比的感觉。这个设计是要花非常大的心思的。第二个部分，头灯全 LED， 包含了 LED 的光条、 LED 的方向灯，甚至包含了雾灯是在最里面。然后还有一个部分，就是在厂徽下缘这一条，这边也会亮。但是我刚刚问我同事，我说这边可不可以像车内有30个气氛灯，30个颜色会做变化？如果有的话，太炫了，以后不知道会不会发明这种。但是这个好像有牵扯到法规的问题。保杆附近包含了整个车头的造型，你看它非常的宽啊，非常的扁，富有一种很尊贵的一种造型设计。两侧没有雾灯了，但是还有一些空力套件，空气力学的设计，这边都有一些风啊。它可以吹到后面，到这边
这个不是去吹刹车，它是让它整个空气力学还有风阻系数表现会更好。整个引擎盖的线条有四个折线，包含了保杆附近用一些镜面的黑色烤漆搭配了镀铬材质。今天我们试驾是红色的，如果今天是白色的车型的话，它的前保杆这个黑色的镜面烤漆会更明显。接着看车侧，首先第一个380才有电子避震器，330没有，所以它的避震器你可以日后随意的做更改。前叶子板黑色的材质延伸到后面有个 R 的名牌，代表它是 R-Line 的车型。后视镜上整合了 LED 方向灯，它的盲点在内侧。VW 集团它的盲点都在里面，包含了奥迪，包含了保时捷，都是在里面。然后上方有一个超过 B 柱，但是并不是全景天窗。从车头往前看，很多人喜欢把车顶贴成黑色的，不用了，这台车不用了。它在 B 柱之后都是黑色，但是天窗开启的面积是在里面一点点，并不是整片都可以开启。B 柱镜面烤漆加上车窗外框有镀铬材质，车门的感应钥匙是四个门的，它还是传统的 Keyless 设计啊。我觉得未来慢慢的一些便利配备啊，就会像 BMW 那样靠近车辆解锁，离开车辆上锁，你连摸门的动作都不用了。最后一个，它的前调系统，前独立的麦花臣，后独立的四连杆，就多连杆的悬吊系统，前后都有副防倾杆。轮胎的尺寸，从最入门的18寸，我们今天试驾因为是 R-Line 等级，它19寸，轮圈尺寸是24540R19。如果你买的是380R-Line的版本，它是20寸的轮圈。整个车尾的造型可以看到很明显，就是从吸柱之后啊，它这种酷配的流线造型，然后搭配的这个非常炫的尾灯组，全 LED 的。现在 Volkswagen 除了新厂徽之外，它的车型名称都在厂徽的下方正中间 ，RTM 在这个地方。它也不会有像以前有什么 TDI 啦、TSI 啦，现在都没有了。然后保杆的下缘可以看到两侧，我来看一下这个排气管它会长怎么样。哦，这假的，排气管是隐藏式的，这只是个盖子而已。然后有外包的一个假的排气管的镀铬的造型，以及这个排气管造型的镀铬材质上面有一圈延伸到保杆两侧的这个镀铬材质。车尾的上方有一个不同色黑色的尾翼，这个标配吗？对。哦，那还不错。有没有卡泵了？没有。没有。没有。好。你看它整个车尾的线条啊，包含了车侧，你看这个腰线，然后车侧下面镀铬材质上面的这些折线哦，设计师花了非常大的功夫在设计这台车子，它不是几个板件拼一拼而已，你看它整个车身的线条非常的多，非常的复杂，而且非常的立体。接着我们介绍还有一个让你会非常惊艳的重点，后箱的空间，脚踢尾门、变动尾门打开之后看到，就是它不像一般的四门房车，它是连整个后挡风玻璃一起上掀的，这样子可以创造就是行李箱空间的高度表现会比较好。第二个部分就是它行李箱整个空间，你光打开，每一个人打开行李箱一定第一个哇，它的空间怎么那么大，确实很惊人。在四门房车的部分可以达到563公升，其实确定 Break 才565，但是倒平之后不一样了，在四门房车的部分是1557， Shooting Brake 可以达到1632，非常惊人的行李箱空间，这个已经跟中型 SUV 一样了。然后帐板下方现在都是打气机、补胎机，然后另外还有一个重低音，已经没有传统的备胎了啊。然后两侧有个挂钩，但是为什么它没有后面拉的可以让椅背倒平的拉杆？所以你倒平椅背要从两侧。我们打开引擎盖，有压顶杆，当然也有隔热棉，但是为什么里面的这个地方不是同色烤漆啊？包含这边为什么不是？哎，通常车子这边是同色嘛，为什么它不是？这台车有重烤过，照理讲里面应该要红色的烤漆，为什么里面没烤？然后你看它整个很少房车做到这样子，有点接近蚌壳式的引擎盖设计，接近已经四缸了，它是第二颗在台湾上市的EA888GN.3B 的引擎，这一颗引擎呢，在 Golf GTI 和 Golf R 上面也是这一颗。它和之前的3以及2比起来，有几个地方不一样。第一个，循环的方式不同；第二个部分呢，它的喷油嘴是两个，一个在进气歧管，当今天你的油门的输出比较浅，马力的输出比较低的时候，它是用传统在歧管那边做喷射，可是当你先重踩油门的时候，它的引擎输出需要比较大的情况下，缸内直喷那个喷油嘴就会喷了，这样子可以达到更好的性能输出。
那在怠速或是低转速的时候，从歧管那边喷的那个喷油嘴，它的目的就是为了符合欧盟六期的环保法规。这具引擎的排气量1984cc， 最大马力190匹，扭力32.6公斤米，变速箱都是七速双离合器自手排变速箱。那如果是在380版本的话，它的最大马力会达到272匹，扭力35.7。好了，272减掉190，等于是82匹的马力。380和330它的价差23万、24万左右，24万买多了82匹，多了 Ham Garden， 多了电子避震器。要是我会选择最高规格380的版本。开车门啊，你看这个车侧的下缘这边这个凹进去的这个立体切割的造型非常的漂亮。打开车门你看到就是它的高度会稍微低一点，如果你在意这个的话，买 Shooting Brake， Shooting Brake 它会整个延伸到后面来，所以这边就不会有一个弧度的造型。然后再来一个部分就是它是无窗框的设计，但是不用担心啊，无窗框不会影响到噪音和风切声。坐进车内之后，哇，你看这个膝部空间，两个拳头多，两个拳头半，吓死了。但是头部空间就悲剧了，因为它是Coupe的外形设计，所以头部空间剩下两个指头了，会稍微局促一点。然后加上你看车窗，前座奇怪，后座就不会了。前座的坐姿稍微高一点，可是后面就还好。以我的肩宽这边为主的话，其实后座的整个玻璃面积稍微小一点，所以这些都是为什么它要另外出另外一个 Shooting Brake 的车型，就这样的 Shooting Brake 就不会有这样的问题了。然后后面还有一区的恒温，下面打开之后还有一个 Type C 以及一个电源供应，出风口只有两个。地板弧形面积非常大，因为它有 Full Motion 的版本的啊，所以地板中间这个地方坐人会辛苦一点。后面有两组 Isoface， 然后你看这边还有一个，这个就是我讲的第八、第九颗气囊在这里，胸腔气囊。扶手打开，两大一小的杯架，然后这边还有一个通道。哇，你看后面好深哦。大腿的支撑还不错，但是整个坐垫啊，我想是因为这个高度的关系，所以你看它的坐垫比较薄。它如果要坐厚一点的话，头部空间就没有了，所以后面的坐垫稍微薄了一点，但是坐起来是舒服的。哇，这个好棒哦。你看它椅背上面这个皮质的，这两个可以放手机，这个可以放一些妈妈放尿布和奶瓶放在这里，然后上面可以放她的手机，这个设计好。我们来介绍它的内装，它内装很多地方可以讲，而且蛮精彩的。首先气囊9颗、除了传统的6颗，膝部驾驶座膝部有1颗，还有后面有2颗胸腔气囊，所以总共是9颗气囊，全车系都一样。不过辅助驾驶有些不同，380和330最顶规的差23万，对不对？除非你买入门的，入门的话配备就差更多了，可价差也更大。但是如果你今天买的是顶规的330，我是建议大家可以去改单，反正如果还没交就可以改单，改成380，因为差23万差太多了。刚刚外观、轮圈尺寸、前驱和四驱、电子避震器这些差异，包含了引擎出力，然后在内装的部分差异也很多。首先 IQ Drive 的部分呢，最入门的330，它没有车道居中，然后再来一个也没有360度的环境，以及自动停车，自动停车还好。另外在330全部没有 Full Motion， 也没有电子避震器，选都没得选。然后最高规格还有 Harman Kardon， 然后最后一个就是全景天窗。如果是在 Shooting Brake， 它是到最后面的，更后面的一个大面积的尺寸的全景天窗。然后这个遮阳帘会变成电动的，这个是手动的。如果是在四门房车，这个是手动的。所以你看这么多差异，可是只价差23万，我们这些配备如果都不管的话，光引擎动力这个70-80匹的差异，你是要花很多钱才能够找到那种动力输出的。所以我是强烈建议选380。原厂说四门和五门的订单销售占比是5:5，那是因为 Shooting Brake 现在都还没有试车，等到试车之后，我想这个比例可能会做改变了。很多人说我是劝败大魔王，可是我觉得380它的整个配备，还有整个动力输出、马力的输出，加上的底盘，尤其是底盘，你怎么样去改成四驱？不可能。可是前驱和四驱在驾驭起来，尤其像今天下雨，
我只要试车就下雨，不下雨好像对不起大家一样。但是一下雨，你在高速公路切换车道或者下交流道经过那个金属的伸缩缝，你一经过你就有感觉市区和前区的差异了。那接着我们来启动引擎，来讲它精彩的内装的部分了。首先第一个我很在意的质感 ，Volkswagen 呢这几年最近上市的车型在质感的进步幅度上，这一台是最有感的。你看它整个材质，软质的塑胶，甚至包含这边都是，这边都是。然后门板上的造型设计，加上颜色的搭配，镜面烤漆和雾银材质，以及整个整体的搭配，一直延伸到整个中控台的障缘，全部都做了改变了。小到一个冷气出风口，你看它的出风口啊，靠近这个警示在这边播，它有咔一声，有没有？不过大家可不听得到，这个咔一声就整个关掉了。我家里的长辈他不喜欢吹冷气啊，他每次上车就是要关这个。然后一关这个，他说啊，这个没办法完全关掉，会冷，那我就很麻烦了。像这个就很贴心啊，这些小东西。然后门板上这个单体音响单体，告诉你它是 Harman Kardon 的，这个在380是标配，330要选配，选配的价格是55000块。我建议可以不用选了、啊，因为它的音质表现我觉得还好。然后在下面下方这个数位仪表，音响主机的数位仪表，第一个它的质感画质，我们光打倒档。有360度，整个画质的表现是非常棒的，而且你可以做任意的切换。你不打倒档，其实在变速箱拨杆旁边这边有一个 P 的按钮，一个摄影机按下去一样可以启动。然后你随便按一个地方，就会是那个地方的镜头，像这车侧的、车尾的，你还可以调整它的画质，都可以做调整。第二个部分 ，Apple CarPlay， 然后呢，它是无线的。这个是第一台 Volkswagen 用无线的 Apple CarPlay， 但是会有些问题，等一下试车会跟大家讲。然后下方是我觉得是另外一个很棒的设计，就是它的空调系统。我很少去在意空调系统的面板，那怎么说啊？我跟大家分享几个重点：第一个，它的整个质感；第二个，触控的界面很清楚；第三个，就算你在调整风量，它风量不会取消，让你跑到这个萤幕要去做独立的调整，它是触控式的。然后你也可以透过这个滑它调整风量的大小，然后蓝色就是温度下降，红色就是温度上升嘛。然后所有的电热椅啦、前后储物啦、风向的调整啊、同步调整，然后车室车外循环都是触控式的。光这个面板的主机啊，这个地方的设计我认为非常棒。然后下方有 QI 无线充电，这个 QI 无线充电的面板呢非常大，所以再大的手机都放了进去。然后只要是无线的 Apple CarPlay， 你只要开始充电，在这个讯号下面这边有个电池就会显示它在充电，所以你不用再去看它到底有没有在充，你看萤幕这边就看得出来了。变速箱搭配的是7速双离合器自手排变速箱，方向盘后方有换挡拨片，然后左边有行车模式，它没有电子避震器。如果最入门连行车模式都没有了，后面停车熄火的开关，右边自动停车最入门也没有。然后后方有360度，所以在最入门啊，会变成这三个按键都没有，只有停车熄火有而已。然后另外还有几个空白键，后面有电子手刹车，还有 Auto Hold， 旁边有两个杯架，然后在后方还有一个12伏电源供应。它前方面有 USB， 只有一个 QI， 它的 USB 全部都在后面扶手的里面，有两个 Type C 的充电口，你要换一个转接头，因为大部分人还是用传统 USB。然后这个扶手它可以做前后的滑移。也可以做高度的调整，仪表板也是数位的，那仪表板这个数位萤幕呢，大量的用在其他的车型上面啊。你透过右边可以做5大项的切换，包含了电话、音讯、汽车状态、行驶数据，还有辅助驾驶。然后你在每一大项里面，你按这个 View 按下去之后，它就会切换到仪表板整个消失，又或者是像地图图资整个消失，只剩下图资，然后两个。时速和转速变成在下面显示，包含了档位。左边就是 IQ Drive。IQ Drive 的话，你的设定很简单，在这个车辆和这个定速符号，还有车道符号这边按下去之后，就可以启动了。然后可以设定它的多段式的远近的跟车距离，下面是音量的大小声。音量大小声总会在左边，应该在右边才对。大灯有自动启闭的功能，雨刷有微调、间歇微调的功能。两个座椅都有电动椅和腰靠，驾驶座有两组记忆，而且驾驶座还多了一个按钮，按摩椅的功能。虽然这个按摩椅啊几乎没有，但是总比没有好啊。所以按摩椅的功能是我这几天跟他相处下来最常按的一个按键。方向盘的调整
哦，现在很多人很在意这个，一样是四项的伸缩高低的调整，然后最后的上方呢，大面积的天窗并不是全景，然后遮阳帘是手动的，所有的车室的灯包含了遮阳帘的化妆镜的灯，全部都是 LED 的。上路试车前啊，先做一个示范啊。这个示范就是用它的无线 Apple CarPlay 加上了 QI 无线充电在这里哈，现在是无线的。我要示范一个东西，等一下来跟大家讲，十分钟就会出现了。因为我们今天试的是330，一个很关键的东西——电子避震器。电子避震器有好有坏，好的部分就是，你可以有比较广的可以应付的路况。坏处就是你不能改避震器，可能也可以改啦，有些店家可能有办法去应付那个 check 灯，或者是甚至有些避震器像欧洲品牌可能也可以做到联动嘛，我记得以前可以，现在不知道可不可以，那 KW 还是什么忘了，还是 Bearstein 的，它可以做到联动。这台车我跟他相处了4天的心得啊，330其实够了，并没有像有些媒体讲说好像很软，尤其在市区，其实涡轮增压车在低增压，尤其这种低增压车款啊，在市区行驶啊，扭矩的线性表现会比较好。可相反的，如果你是大马力，譬如说270匹、300匹，像够法300多匹的，因为他们同个引擎嘛，那可能在低速的时候，你会觉得开起来没有300匹的感觉。但是以阿铁来说，330的，它的马力虽然比较小，但是其实你低速时候，因为我们常走的就是市区嘛，你低速行驶等红灯起步的时候行驶，它的油门的线性的控制是很好。还有就是停车熄火抖动有，因为它并没有搭载微型油电，可是它的抖动和噪音是可以接受的。在高速公路行驶的时候因为没有电子避震器，所以它行车模式大概就是分为方向盘啊、变速箱的换挡逻辑，加上可能油门的反应会稍微有点不一样。你如果切到运动化模式，因为电子避震器没有，所以它行车路感没有改变。在这个情况下，高速行驶的时候，时速80到110这个range，其实它的动力的表现跟它的账面数字比起来，动力的表现是超乎你的预期和想象的。那我们接着聊它的辅助驾驶。其实 IQ Driver 一直到了今天啊，虽然它没有做太多的进化，可是因为它已经上市一段时间了 ，IQ Driver 的成熟度呢？我这几天因为都大好天气，一直到今天才下雨，白天晚上的侦测度和灵敏度表现得很好。可是有一些地方，譬如像高速公路，有一些可能年久失修的高速公路，它的分隔线变得白的部分已经变成灰的时候啊，有时候它会侦测不到。第二个部分，当你在启动的时候，要记得在方向盘左下角有一个定速加车辆符号启动之后，这个时候就启动了 ACC， 包含了车道居中。在市区行驶的时候，其实灵敏度侦测就不错了。但是到了高速公路之后啊，可能速度快或怎么样，它有一些分隔线会侦测不到，尤其是那种不是很白的分隔线。这个和它的竞争对手比起来啊，可能就有些差异了。因为我们最近试车，几乎所有车都有这些配备了。那有些车它在一些分隔线的侦测确实是比较灵敏，那有一些车它的判断上呢，可能需要比较好的条件才侦测得到。不过我这几天开它，我印象最深的就是第一个，它的隔音很好，虽然无窗框的设计，可是隔音的表现不会因为无窗框而有太多的风切声。第二个部分就是它的坐姿稍微有点高，你就算把它调到最低还是蛮高的。你看像我现在调到最低的坐姿，其实你看我的肩膀已经超过了车窗框的下缘，所以坐姿稍微高了一点，如果可以再稍微低一点更好。第三个我最满意的地方就是它内装的质感，还有甚至小到一个空调系统的按钮啊，它的界面啊，甚至这两个数位萤幕，尤其是音响资讯这个萤幕，它的解析度跟奥迪一样，我们之前试驾的 A4 和 A4 好棒啊，然后是 RS4 啊，我认为沃斯威根集团他们这个萤幕应该是共用的，所以萤幕的质感表现非常好。哈姆嘎德的部分啊，因为要5-6万块的选配价格，这一套音响系统的表现还不错，但是没有到非常好。如果你想要有原厂的选配一起选下去的话，比较完整的话，其实可以建议可以选。但是我认为5万多块，不过现在好像外面音响改装店越来越少了，5万多块去外面改音响可以改到非常棒的了。包含了喇叭单体啊，包含了扩大机啊，包含了重低音啊，其实改下5万多块改下去，其实音质不会输原厂。
可是完整性还是原厂来的比较好。我跟他相处这几天下来啊，从原本我跟大家一样看行路、看规格表，觉得说哇，他没有用到GOF那套最新的系统。可是坐上车之后，第一个大灯的开关旁边多了一些按键，像雾灯按键；第二个 Apple CarPlay 可以无线，加上他的音响主机的质感，不管是倒车记忆力的显示，甚至包含了你所有的触控的设定，都非常的旧手。然后下方的空调系统的按钮的质感，我认为不会输给，不要说双 B 啊，甚至更高规格的车，我认为它的按键的质感、还有布局、还有操作性都非常的便利。全新的方向盘上面的按键呢，都不是触控式，都是按压式的。你大概花一点时间就可以很方便的去操作车上任何的电子产品、电子零件，不管是手机、音乐、前方数位仪表的设定，它所有的按键的布局都有它的道理，所以按起来你的方便性会非常好，你双手不会离开方向盘。再来一个部分就是它的电动椅多了一个按摩椅的功能，这个按摩椅有终于没有好，这个按摩椅的品质虽然没有一些高阶车款来的好，可是我觉得还不错。最后一个就是它的外形，很多人讲说它是帕萨 CC 的后继款，但是我认为它跟帕萨 CC 比起来还要更美了。希望未来有机会在四月之后可以试一下 Shooting Boy， 看四门就觉得还不错，看 Shooting Boy 也觉得美翻了，可是现在看到实车觉得四门哇美翻了，那 Shooting Boy 怎么办？一定美到一个飞上天了。它的整个外形的设计感来说，我认为是非常成功的。所以这台车，如果你对性能需求比较高，你买380。那有些东西你可以选配，不需要电子避震器，你可以去改比较大的轮圈，降低一点悬吊。哇，那这台车非常漂亮，尤其是 Shooting Brake 版本。如果你的预算许可的话，直接上最高规格的，配备比较满，一样保有非常帅气的外形。我觉得以空间来说，外形、配备各方面 ，RTM 是一台非常值得入手的好车。我刚才试车。上路之前不是说要做一个示范吗？现在出现了，给大家看一下，它显示什么 ？iPhone 冷却后才能再度使用，过热。然后这个时候大概只要十几分钟就会发生这样的问题，就是用 QI 充电无线 Apple CarPlay， 任何车都会，不是这台车的问题，也不知道是手机系统哦。现在又好了，我如果再把它放上去啊，隔了两分钟又来了。就是它手机会过热，你如果使用无线，但是用有线就没问题，有线你用一整天都不会有事，可是用无线加上无线 Apple CarPlay 就会有这样的问题。像我现在你看我放上去，照理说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充电的符号哦，我放上去不充了，有没有？它不充电了，因为过热哦。所以如果你已经，我知道这几天开始交车了嘛，对不对？如果你交车之后发现这个问题，其实我不知道这是手机系统的问题还是车厂的问题。我想可能说过手机更新，我现在好烫，现在非常非常的烫，是不是透过手机更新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这个我也不知道。